總統賴清德本地是今仔日要出訪非洲的友邦斯瓦蒂尼，說因為有3個國家反起反倒，致使到這個專機的飛航許可就來取消，咱規個這個出訪的行程臨時來變故。背後呢，就是中國佇遐變鬼變怪，用經濟手段甲附近的國家施壓，國際也攏出聲甲台灣相挺。立法院外交國防委員會在今仔日也通過臨時提案，譴責中共這款粗魯的行為。在總統賴清德本來要出訪非洲友邦斯瓦蒂尼的前一天，總統府趕緊發庭，講中國這幾天用經濟協助印度洋頂的3個島國臨時取消賴總統專機的飛行批准。塞西爾加馬達加斯加甚至以無承認台灣主權，加遵守一中原則對外解釋。外交部講背後主謀就是中國。對於中國將飛航情報區政治化、武器化，外交部要予以最嚴厲的譴責，同時對於塞西爾以及馬達加斯加護從中國扭曲言論、挑戰國際一般慣例與飛航安全提出嚴正抗議。劉委會也強調，中華民國是主權國家，維護邦誼是咱個正當權利。中共最近才公布所謂的10項對台政策，這麼更加看出善意是假的，威脅是真的。立法院外交加國防委員會民進黨立委臨時提案，針對中國打壓表達抗議，上面條件以無異議通過譴責案。民進黨專設兼黨主席的賴總統已經打電話給蘇國防。我已經在第一時間親自致電國王，祝賀生日快樂。也致歉，無法親自參加慶祝活動，給予祝福。我和史瓦蒂尼王國的恩史瓦蒂3世皆感到遺憾，也重申兩國邦誼不會受到影響，在外力壓迫之下，只會更加團結合作。國際之間，咱的友邦巴拉圭外交部加聖克里多福的尼維斯島行政首長也攏發文聲援台灣，批評中國的威脅。歐平也表示，背過領空權是國際民航的基礎，無應該當作達成政治目的的手段。美國聯邦眾議院外委會共和黨團公開批評中國國在霸凌美國親軍盟友台灣。幾天前訪問台灣的共和黨籍參議員鄺思紘在社群平台講，中國孤立台灣的部署，清楚提醒各界，極權政府唔但是限制內部的自由，也個關到外國去。對中國控制國際秩序，反對者的行動、言論加各項基本自由，攏會被限制。記者綜合報道。